觉得每一个造型都有一种不一样的感觉，但是我真的最喜欢最喜欢的是，反而是就是爸爸妈妈还有族人们身上穿的那些族服。对，因为我自己已经很久没有参加丰年祭了，然后其实有几次就刚好遇到是丰年祭的那个几月，七八月的时候，夏天的时候，我有就是在彩排的时候有穿族服。对，因为就会感觉好像就是真的是在家，然后可以分享一切自己的喜怒哀乐，是花絮都觉得很好笑。我比较喜欢的不是在唱歌的当下，对，反而是很喜欢看到不管是歌迷在听我唱歌的那个眼神。对，还有我有一个印象非常深刻的是有一位歌迷，我那时候是在唱位置的时候，他手上拿着是不是他本人的相片，他是这样子一直对着那个相片是静态的，然后他就是跟着我唱，然后一直挥，然后他一直在哭。然后我就很想知道他到底为什么会拿那一张照片，原因是什么。对，所以我就更想要知道说，哎，他的背后的故事到底是什么？了解。其实刚刚在后台一直说他很紧张，因为很久没有见到大家。对，我真的好紧张哦。对，其实有这个 DVD 跟蓝光的版本，那各有一款封面，是两种不一样的阿令，也是大家在背板上看到的。OK。像前阵子大家在校园演唱会看到大家有人在现场的，好，往中间，右边这边，好，右，好，来哦，蓝光版正式发行，阿令也要为我们这个留下一个深刻的印记在他的歌曲，来，好，谢谢。